寒气候呢，往往是极大影响军事行动。许多的战史专家会用东将军来描述在寒带地区所进行的战争。而最近乌俄战场也碰上了东将军来搅局。黑海沿岸的乌克兰呢，敖德萨州刮起了凛冽的暴风雪，动不动就有车辆抛锚，厚厚的积雪阻碍道路，更不乏电网被吹断，或者呢是因为积雪过多而受损，导致大范围的停电。目前有数万名的乌克兰士兵在前线跟俄罗斯交战，这场打了21个月的战争，遭遇极端的天气，对乌俄双方都是非常大的考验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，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